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有一个重大的消息要宣布，我想邀请你加入我们，一起成为记录故事的人。作为中文世界最具影响力的叙事类播客，故事 FM 致力于收集亲历者的声音，分享他们真实的人生故事。我们坚信个体故事拥有力量，能够触动他人的心弦，并引发听众对生活、人性和社会的思考。我们关注具体的人和具体的生活，着迷于普通人生命历程当中那些闪闪发光的段落，也深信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故事。从2017年创建至今，故事 FM 已经收集制作了将近800期故事，故事主题涉及亲情、友情、爱情、梦想与挫折等等。但生活的多样性总是远超过我们有限的视野，我们渴望挖掘更多尚未被讲述的故事。那过去故事 FM 大概的制作流程是，故事亲历者会填写一个故事征集表单，向故事 FM 团队文字投稿。我们的制作人读过投稿之后呢，会联系亲历者安排采访录制。那这种制作节目的方式比较传统，主要的录制和制作都是由故事 FM 的团队来完成的。但是我们的精力有限，能够去联系采访的故事数量永远跟不上听众的需求。如果说过去这种方式是故事 FM 1.0 时代的话，我希望从今天开始逐渐过渡到故事 FM 2.0 时代。在故事 FM 2.0 时代，无论你是一位故事亲历者还是一位内容创作者，都可以跟故事 FM 一起来记录故事并获得稿酬。那如果你是亲历者的话，我先说亲历者，你可以找一个安静的卧室，用手机录下自己的故事，并把录音发送到拼音投稿 @storyfm.cn， 并附上一段文字故事梗概或者录音转写文字版。注意啊，在邮件的主题当中要注明故事 FM 投稿，暂定选题标题，然后亲历者某某某。我们将会定期的查看邮箱，并对每一份的稿件进行认真评估。当然如果你不介意出镜，也可以录成视频发给我们。对于这种投稿的稿件要求是，我们希望你在讲述录制自己故事的时候，故事必须为真实事件和人物，不能虚构。二是先用简短的语言告诉我们你故事的主题。三是尽可能清晰地讲述你这个故事的起因、经过和结局。四是尽可能完整地回忆你这段经历当中的重要事件，包括事件当中的人物、互动、场景和你的所思所感。五是稿件时长在5到20分钟之间。六是务必在卧室里录，把手机贴近嘴边，但注意不要喷麦，保证录音无噪音、无回音、无爆音。对这类稿件，我们的奖励机制是来稿一经采用，根据节目长度的不同，我们会支付你500到2000元的稿酬。当然如果你觉得自己不擅长讲故事，那也没关系，故事 FM 过去那种老的文字表单投稿方式还会一直保持下去，你只需要在投稿链接里选择我是故事当事人，我想请故事 FM 采访我就可以，在这个表单中用文字简单描述一下你的故事之后提交，如果被选中，我们的制作人就会联系你安排采访。只不过这种方式没有稿酬，双方是以自愿的方式来合作完成一期节目。我们能保证的是，制作人会花费足够的心血来倾听和制作你的故事，让你的声音被更多的人听到。那对于内容创作者来说，如果你是内容创作者的话，我们非常欢迎你成为故事 FM 的短期或长期的供稿作者，和我们一起去收集身边的故事。你可以通过发送邮件到投稿 @storyfm.cn 提交你的选题想法，并且简单的介绍一下你自己。注意在邮件主题当中要注明故事 FM 投稿，暂定选题标题，供稿作者某某某。如果我们对你的选题想法感兴趣，我们会联系你，并且指导你如何去录制和粗剪出一期节目。对这类稿件的要求是，一，故事必须为真实事件和人物，不能虚构。二是要求录音质量优良，包括录音无杂音、无回声，人声清晰流畅等等。三是和故事 FM 确定稿件采用之后，讲述人需要签署授权协议，音频稿件需要注明讲述人与制作人的信息，保证内容的原创性、真实性。四是节目时长控制在30分钟左右。对这类稿件，我们的奖励机制是来稿一经采用，根据节目类型的不同，我们会支付你每期节目2000到5000元的稿酬。除了丰富的稿酬之外，无论你是故事的亲历者还是供稿作者，我们还会为你提供一专业的编辑合作。作为我们的故事讲述者或者是特约供稿作者，你将会有机会和资深的叙事类播客制作人合作，我们将会帮助你更好地理解和掌握叙事类播客的创作技巧，确保你的故事叙述更加精炼和生动，帮助你更会讲故事。二是电影级别的后期声音制作，
我们的声音设计团队拥有丰富的经验和高超的技术水平，他们将会为你的故事进行电影级别的后期声音制作。无论是对音效的添加、音乐的配乐，还是对语音的修饰和调整，他们都将会为你制作的故事提供专业的支持，让你的故事更加动人。三是长期合作机会与个人宣传。对于表现出色的撰稿人，我们将会提供长期合作的机会。我们将会在故事 FM 的公众号与播客的 show notes 页面里面展示你的个人简介和作品链接，这将会为你提供一个展示自己才华的平台，增加你作品的社会影响力。四是你的故事有机会被改编成影视剧。故事 FM 和众多一线的影视公司都保持密切的联系，如果你的故事被影视合作方选中，我们会联系你，在稿酬的基础上提供更为丰厚的版权收入。我们相信每一个人都是有故事的人，我们更相信每个人都可以成为记录故事的人。你独特的视角，你所好奇的那个人群，都可能是无比宝贵的故事来源。我们期待你的参与，一起来收集真实感人的故事。如果你有任何疑问或者是建议，请随时联系我们。最后再强调一下，我们统一的投稿入口在公众号故事 FM 状态栏里面找到投稿那个按钮即可投稿。期待你的故事。